这别说太明白，反正就是这么个意思，对吧？一般女孩就没有安全感，找一个男孩。没错，现在连男的也没有安全感，那你这个，而且是很多人都是缺乏这种财产的安全感，是情感，女孩情感的安全感，然后现在是很多人的一种社会的安全感，嗯，人生命的安全感。没错，所以这个现在就是这一档的事儿，这一档的事儿，这一档的事儿，真是像你说那问题，我就在琢磨，我要去出去，我怎么去最合适？今天我来的路上啊，就是刚好在播这段新闻，那个时候只是说受伤可能十几人，但是我心里想，哇塞，列车相撞只伤十几个人，但是那个时候我脑海里面第一个反应是什么？我就在想说，这下子连地铁也不安全了。以后坐，因为每次上地铁还在那边发短信啊，打玩听音乐什么，就特别逍遥自在的。因为时间短，速度快，你也不觉得会有在这么短的时间会发生什么事情。但是我那时候忽然就去想，以后坐地铁该怎么坐？一定得找个靠那个边有杆子的那个位置坐着，紧紧的抱着那个杆子，万一出现什么状况的时候，你可能会造成最小的损失。就像我现在坐电梯的时候，我一定会靠在一个有扶杆的地方，然后两只手抓在那个电梯上面，因为我被关了好几次。哦，是吗？我被关了好几次。关个儿大的。不是，前一段不是有一个什么电梯掉下来还摔死人那个？没错没错。后来从那个之后，我上那种滚梯我都也扶的旁边。所以不安真的是不安全感。这种真的这个不安全感啊，它要是传染开了呀，你就不敢出门了。我就觉得要不说一个这个是信心呢，其实应该说80%还是安全的，对吧？是是是。但是你知道吗，信心要是一崩溃了，没错，你这个事儿就乱了。一个社会我觉得真是靠一个信字。你比如说我现在就觉得他们说飞机不会出事儿，说因为有一个专门搞飞机工作的人说，你知道吗，说一架飞机90%它的这个零件部件都是为了安全，所以说出事儿比火车怎么怎么还干嘛？对，一般你都凭着这种信心说它的概率比火车还低。可是我发现现在啊，老有一种外行的问题，就说谁知道？这个专家说的，就是真的吗？你们专家就有一段子嘛，说俩王八在这比装死，看谁就谁先说话。嗯，完了那个这个俩都不说话。已经过了很多年了，说10年8年100年200年了，这时候过来专家说去拍拍这个王八，说你别弄了，他早都死了，你怎么还装什么装啊？然后这就哦是吗，你都死了，然后那就哈哈你输了，专家话你也信。就是这一个段子，没错，特别有意思。哎，这专家为什么现在老是事后诸葛亮呢？就是事前你怎么不出事。哎，光美，我想起台湾有捷运，有捷运出过这种事吗？没出过事故是骗人的，但是这么大事故还真没有。这个，因为我们台湾的捷运的话是在空中，是那叫做什么？就是在空中运行的。那如果发生追尾的话，这个就是大事情了，大事情了。而且我觉得可能我们。我不晓得，我觉得之前那个捷运刚盖好的，是因为它建的时间也特别长，它盖好之后呢，它花了蛮长的时间一直在做很多的检测跟运行这样子。所以而且万一一出事情的话，这个所谓的监管单位那个抨击的声音可能会比民众的声音还要来得大。他们那儿这哎，而且呢他去这次出这个事儿啊，我现在想啊，就应了我这一乌鸦嘴啊。上次这个723的时候啊，我有个感觉，咱们这音乐人感觉没谱的啊，就是我有一个强烈的感觉，就是啊，我们会进入一个就是这个公共设施出事儿的密集高发期到了。为什么？因为我当时感觉啊，我们这个现代化呀，我们人还没有现代化。你比如说你平常交往朋友，咱都知道，对，这大大咧咧是正常事儿。你比如说你在北京干活，恐怕跟香港你就会感觉到有这个风貌上的这个不一样，跟西方也不一样。就我整个就怀疑，就说我们自己还是一个半现代化状态下的人呢。先不要说制度，你就是有了这个制度，而且呢，我就说改革开放30年啊，大干快上，那么大干快上现在差不多30年了吧？那一系列的事儿啊，那个裂缝就该出现了。比如说为什么桥就塌了？那个后遗症啊开始渐渐出现，就当时很多大干快上出来的
东西。你看那个时候也是在哪儿啊，哪个城市，为了迎接什么什么节日，说我们这个火车站要提前完工，嘁哩呱喳就铺了地砖，然后那个节日过了之后就把那地砖撬起来重新铺，因为就铺坏了。因为你就这种多快好省嘛，现在大干快上。中国速度是一个这个说法，就是我们要以中国的速度去做什么事情，这就是超限的那种快，很快。包括那个2012那电影里边说，最后问那船为什么在西藏做，而且里边有台词说，只有中国可以做得出来。这它就是这么一个，所以这个在这么快，当然是我们的效率哈和我们的这个。拼搏精神啊，这都不说，但是在这么快的一个过程当中，我们会不会萝卜快乐不洗泥，甚至会说，因为我觉得机器可以很快的完成，但是人的这个操控和适应，就当时那个不是有说国外的这个专家来了，拿了一套这个手册，说我们要给你们培训几个月啊、几个月，然后呢你们才可以怎么怎么样。那个不行，我们三天必须就得十天啊，十天。我们这是中国速度创造奇迹的地方。你刚才讲到这个现代化的这三个字，我就觉得我们现在已经有点过度仰赖现代化，过度仰赖电脑的东西。你知道像法国地铁，我不知道你在法国有坐过地铁吗？在巴黎的地铁都在街上走呢，那个真的就像蜘蛛网一样，它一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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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就是说看似很乱，但事实上它是非常有逻辑性的。我相信法国的地铁的那些所谓操控室一定没有咱们那么现代化。是是是。那他们可能会有很多，可能是60%手动的东西，40%是自动化的东西。但是你在法国，你只有听过什么人罢工了。都是人为的因素，而不会有那种因为什么自动化的机器出了问题而造成的事故，通常都是罢工。这家伙就坐在地铁上跟坐在汽车上一样，都要随时提防蹦一下追尾，这是什么情况？前两天新闻联播最后一条消息，美国一个什么地铁漏雨，说地铁怎么漏雨了，然后那个地铁那门就成水帘洞了，然后所有的那个乘客很狼狈的打着雨伞逃出来。哦，美国也有这事儿，但这是漏水的，他不伤人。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再次说啊，现在的消息因为离时间点太近，还不能就说多么真啊，但是都是有言之有据的吧。有乘客向东方网记者反映说，地铁在紧急情况下可以打开车门，但是他们在事故发生后启动了拉门装置，却无法打开车门。最后乘客们从车头方向的驾驶室离开列车。这个太吓人了，这好险这个列车没有爆炸或起火的，万一有这样子的及时性的危险的话，那还等得到你爬到车头去吗？哎呦，真是，我觉得现在啊，真是像你说的，包括这个电梯，我都有这个感受。很多这大事要是说啊，为什么我们值得担心呢？上海啊，我认为是中国第一流的了。国际城市，国际城市我其实你说它再好再坏，我都认为它是第一流的水平，在中国不管是服务还是什么，你可以骂它，但是我跟你说别的可能比它还不如。我就想到哪儿啊，你甭说这个，你就说咱说那电梯都弄死人的那个电梯啊，我突然发现呢，你像在我们家乡包括在一些二三线城市，那个电梯啊那可真是岌岌可危啊，用了多少年的那个老旧电梯啊，你上去都是忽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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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吱呀吱呀的，你甚至是要过磅秤，我就说过去之后就是说，哎，前面那个往你往左边一点，往左边一点，他就关上门了，要不然他就过。你会坐过这种电梯吗？对，他讲究站的地儿不对，他那门关不上。对啊，你站歪一点就上俩人，他告诉你抽中了，然后完之后你得几步怎么着得找那位置一站，哎，不超重了，门关上了，你说深能不深？就我经常做这种。所以说我就觉得现在这政府肯定非常的着急，因为他们也会预见到我说的这种可能性，这么大的国家
这么多的地方，这么多的公共设施，这现在网络反应这么快，我觉得维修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你刚才讲到这个所谓的古董电梯啊，我还记得我在九几年的时候有一段我在米兰住了半年的时间，那时候我借住在我一个女朋友的家里面，她刚嫁人，她嫁到她夫家去，她夫家婆婆送给她的一间小小的房子，那个房子是上百年的历史，就是那种很古老的那种建筑物，诶，没有上百年，可能几十年的历史，那上面还有一个那个年份的电梯，上面还有个年份，那个就是那种要打开门之后里面还有一道门，你进去之后你必须把外面那道门关上，里面那道门关上，咔，那个电梯才会很缓慢的运行。那人家那也是一个古董级的，哎呦，我跟你讲电梯，你不说，你说这个我就想起来，我为什么那天咱们聊，我就老讲空调这个问题。他们头有人说香港不好，说香港动感之都，空调开得太冷。但是你知道吗？我就说这当年正是我对于资本主义的幻想之一。我说人家这就是资本主义，就是说什么呢？它是空调它就冷，你知道吗？你到我们的很多地方，它一个机器就没有机器该有的作用。你知道吗？因为有时候去一博物馆，我热的我说应该开空调啊，他说开了。但空调就是不能制冷，我们的很多机器你发现没有都是这样的。现在看一个广告，不是什么广告，一个新闻说美国是什么地方，一个消防队那个灯泡100多年了一直亮着。对，你去看那新闻吧，嗯，就是从那个灯泡，从那个消防队组建开始就拧了一个灯泡在门口，长明灯亮了100年。所以你看香港那些唐楼，那些个破楼，对吧，也有那个电梯只能容一个人的，可是你看它不出事儿，都锈了，这是维修呀，维修，对，不断的维修，不断的检查。接着下来为您播出珍宝总动员，是吧，崭新崭新的啪坠尾了，你说这东西多吓唬人呢，这还有很多